大家好，我是四色二甲吴承汉，今天为各位示范如何自行创建可稀释程式系统。首先，我们先到网站搜寻 Python， 然后进到这个网页，然后看到这个 Download， 然后选择自己电脑的作业系统，我的是 Windows， 然后点进去，然后我们选择最新的版本 3.7.2 的这个去下载，然后我们还要再去这个搜寻这个编辑器，一样到里面这里这边，然后选择这个去下载，然后去到我们下载的地方，刚刚那个 Python 是这个去安装它，然后第一个跟第三个跟第四个，第一个跟第四个不要勾，然后把这个路径最简化，然后安装，然后我是把它安装到这里，你自己创建一个资料夹，然后在里面再设一个 data， 然后把它下载到这边，然后这是刚刚那个，不是，然后进到 P37 里面，然后利用刚刚下载的编辑器 HXD， 然后在 P37 的这个点进去，然后找到 p.pip.exe， 把它拉过来，然后搜寻 P37， 然后修改这个路径，将这个 C 改成你要创建的虚拟磁碟的英文，我是选择 Z， 然后储存，然后再到网页搜寻 Stick， 也是编译器，然后点选这个，然后找到这个 Windows 的 Full Download， 点进去，一样到下载的地方将它解压缩到刚刚自己设定的资料夹 Data 里面，然后点开它，里面会有一个应用程式，把它打开，然后我们到 Options 里面 Open， 找到这个，Global Options， 点进去，然后搜寻 Code CODE， 然后往下找，找到这边，将
这边，它原本的是长这样，然后你要将原本开启的这个关掉，然后将上面这个关掉的打开。这个目的是在让编译器如果有中文的时候不会显示乱码。这样，变这样。然后储存，然后再到刚刚的同样的这个资料夹搜寻 CPP， 然后把它拉过来，然后在 View 这边把 Line Numbers 打开，然后找到第475这边，将这两条关掉，然后在下面增加这两个，变这样。然后在487这个，将487条这个关掉，然后修改它，把它改成这样，将原本的是这样，把这里以这个取代，这样，然后储存，然后再到刚刚的资料夹搜寻 Python， 一样把它拉过来，找到第152，将这里前面再增加一个路径，多了这个 Y 槽到 P3G， 然后160条也是一样，变这样，一样把它储存。哦，这里的 Y 是例，因为我是用例。对，这是例，一样把它储存。然后我们再多开，这个跑出乱码。然后这个是第一个，这边是设定一个变数为 z， 然后第二条是创建一个虚拟磁碟 z 到路径 data 里面，然后下面这个是设定一些 home， 然后再来是设定 Python 的一些路径，然后下面这个 min， 它意思是说它会以最小的视窗显示这个程式的画面，然后在 stop 这里也
就是显示哦，知道 code 储存还是用算。然后这一页程式意思是说，它将虚拟磁碟 Z 移除，然后将开启的程式强制关闭，然后我们把它储存到我们资料夹这里 text 里面，然后打 star.st 点 bat 副档名储存，然后第二个一样也是把它储存 stop 点 bat 副档名，然后我们再到资料夹去把它做开启。然后就会开启2个 CMD 跟2个编译器，然后我们再看 stop 这里就不会显示乱码了，因为我们刚刚有改那个程式码。我的影片到这边，谢谢大家。